好，除了宜兰，除了新北之外，目前在桃园竹围港的风势也相当强劲。连线给记者廖伟宏。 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位在桃园的竹围渔港哦。在记者右手边这边可以看到，在竹围渔港这边呢，现在其实是已经掀起了不小的长浪哦。而目前呢，在桃园竹围这边，中午过后呢，随着这个凯米台风的这个暴风圈是已经接触到北部陆地了。其实这边下午开始呢，风势是越来越强劲哦。那其实，在现场呢，也有不少的民众是来到了现场来观浪哦。那我们来听一下哦，其实他们也是表示说呢。 中午过后，整个桃园的风势就越来越强劲。我们来听一下民众的最新说法。吓到说怎么会风势这么强？有，刚刚还好，可是风越来越大。大概是什么时间点有感受到那个风越来越强？快2点的时候，下午越来越。对。对，我们睡醒的时候要出来吃饭，就想说哇，这雨怎么那么大？然后我们又想说跑过来看一下，看一下这次的台风到底有多么？你看这个风都快把我们吹走了。 好，桃园这边的风到底有多强呢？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在走路的时候呢，其实你都是要压低你的重心，不然其实那个瞬间阵风大约有7、8级的强风吹过来，你是真的没有办法往前来走动的。那在桃园这边呢，其实也有不少的民众，还有可以看到呢，其实下来海边这边呢，整个拖鞋就被吹走，还有这个路树是直接被拦腰的来吹断。那以上是我们找到现场最新情形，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